今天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你们资本的力量大，还是咱们人民群众的力量更大？这么肆无忌惮的坑咱们，把咱们都当傻子吗？咱们先看视频。好不好用的，你先试试，给自己一个交代。如果您的睡觉呼噜声大，已经影响到家人了，平时午睡呢鼾声震天，遭人嫌弃，一沾枕头呀就睡，而且呢精神萎靡，李时珍集团特此推出了一款新科技，并且在此呢寻找鼾声大、睡觉不安稳、白天没精神等打鼾困扰的朋友，只需要睡前喷一喷只含高分子精华呀，就能通过鼻腔润滑咽部及呼吸道，改善打呼噜。买了，就这个止鼾器，最近经常被这种类似的广告给轰炸，每天都会刷到，而且有不少粉丝朋友给我发私信让我测这个东西。说到打鼾，我还是有一定的发言权的，因为我的鼾声是那种如雷贯耳的。正好这个商家也让我给刷到了，那咱们今天就来碰一碰。还有那句话，花钱的坑我来踩，免费的关注点一个吧。咱们打开，不对呀，他广告上面宣称的是李时珍，发给我的怎么是时珍世家了？跟我玩文字游戏吗？打开之后就这么一小瓶，2张很简陋的说明书，到手39。研究了一下，它这个就是直接按压的，把这个对准鼻子，一边喷一下就可以去睡觉了。我每天都会有睡午觉的习惯，因为要测这个东西，在昨天我给自己录了一小段，大家先听一听我昨天睡午觉打鼾的音量。大家记好昨天我打鼾的音量跟程度，来，咱们现在给它喷上。喷上之后一股很清凉的味道，感觉整个呼吸道都比较通畅。那么真的有效果吗？咱们就睡个午觉试一下。因为我手机内存大，咱们就这样录着，然后待会儿截取一档，我睡着的时候就行了。睡了啊。Later。这个止鼾器给大家测完了，睡得很香。同时看完这个测试结果，我也很生气。为什么喷完之后比起不喷，打鼾的声音反而更大了？再说回来，咱们国家人口这么多，打鼾的人不计其数，每天有很多人因为打鼾这个事儿自己很苦恼，甚至有些都影响到了夫妻正常生活，需要分房睡。你拿着我们的痛处在这割我们的韭菜，你还是个人吗？39一瓶，如果说一人买一瓶，一人让你割一下，那是多大的体量？我知道你们资本的力量很厉害，我只是一个小喽啰，这个视频可能存活不了多久，就会被你们用各种手段给弄下去。但是我今天曝光的就是你们，你弄下去一条我就发一条，弄下去一条我就发一条，我跟你死磕到底。希望大家帮我把这条视频给顶起来，让更多人看到，避免更多的人上当受骗。就这个止鼾神器，妥妥智商税啊！大家千万别买，买了的赶紧退货。我是刘真实，关注我，让您购物不上当，少踩坑。